我们花100块钱在崂山上租了块地，趁着爸妈来我们海滨小院，今天去地里先把6种瓜果菜苗种上。种菜我是手，今天我必须给你这个。行，出发。茄子、辣椒、西红柿、黄瓜、甜瓜和秋葵。大汉细根，黄汉黄老，除草弄土，一车弄腐卧。好，开始。在小小的菜园里面挖呀挖呀挖，长得还挺大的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正好6颗。还是咱妈干活麻利。浇上水，甜瓜种好了，辣椒和菜椒。这是大菜苗。 10颗茄子只摘5颗就够吃了，剩下的给3猪摘吧。黄瓜种这边上。这是刚69西红柿，希望长出来大大的西红柿。人多力量就是大呀。这是秋葵，以后可以做凉拌秋葵。听大姨说崂山种秋葵可好了。3颗角瓜，以后可以包角瓜蒸饺。黄瓜放西南角这边。 它们可以沿着石头往上爬，夏天吃着自己种的黄瓜，真是美滋滋啊！还剩一点点地，先不种了，大家给点建议，看看还能种点别的什么比较好。